被誉为菌中之王的松茸，今年你吃了吗？我是山妮儿，每年8到10月都不会放过它。菌菇季一定要来吃云南菜呀！这是来自云南香格里拉的牦牛黄油，只有动物油脂才能激发出菌类的独特香气呢。再放上地主家的厚切松茸片，小火把两面煎得透透的。松茸可不是个头越大越好吃哦，9到12厘米的品质最佳。哇，出锅了！讲究人要把干松针铺在下面，这样热热的松茸就有了淡淡的森林香。敲个黑板，好松茸的小帽子一定是往里扣扣的，这种呢也是最贵的。先吃一个原味的，再来一个搭配菌菇盐，都很赞呢。吃完到他家的火腿房，猛闻一通清凉潮湿的亚热带高原季风空气，恍惚间已经到了云南。我是山妮儿，关注我，一起吃东西呀。